显着我来读，恁来看。11节，伊的兄哥拢怨妒伊，伊的老爸将即个事记伫心内。约瑟的兄哥去实验饲伊老爸的羊。雅各甲约瑟讲：恁兄哥伫实验饲羊，你来，我想要叫你去因遐。伊应讲：好，我来去。雅各甲伊讲：你去看恁兄哥有平安，羊群有好势也无，倒来甲我讲。雅各就伫希伯伦山谷送伊出发，伊就去到实验。有人看到约瑟伫野地迷路，就问伊讲：你在找啥物？伊讲：我在找我的兄哥，请甲我讲，因伫倒位饲羊。迄个人甲伊讲：因已经离开遮，因为我有听到因在讲，咱来去多丹。约瑟就约去找因兄哥，伫多丹找着因。因伫远远看到约瑟，伊又还未到因遐，因就计谋要害死伊。因互相讲，看咧，迄个做梦的来啦，后来甲伊杀死，甲伊迄点起哩，讲伊互野兽食去，咱则看伊的梦将来安怎。路边听到想要救约瑟，就讲：咱毋通害伊的性命。路边佫甲因讲，毋通互伊流血，咱通甲伊ฮ็伫即个旷野的起哩，毋通伤害伊。伊安尼讲，意思是要救约瑟脱离因的手，互伊倒去伊老爸遐。约瑟到伊的兄哥遐，因随时把伊穿着迄领长手软的外袍，甲伊掠着，迄伫坑，迄个坑空内面无水。因坐咧食饼的时，抬头看到一阵对基列来的以实玛利人的商队，因的骆驼载香料、乳香、没药，要落去埃及。犹大对这个兄弟讲：咱杀死咱小弟，暗砍咱的罪，有啥物利益？咱来甲伊卖互以实玛利人，毋通下手害伊，因为伊是咱的小弟，咱的骨肉，兄弟拢同意。遐个米甸的生理人对遐过的时，约瑟的兄哥甲伊对坑里扭起来，用20个银将伊卖互以实玛利人。遐个人就带约瑟去埃及。这条赞美，请上联圣歌队。
就兄仔毋知有注意到长辈因在献诗的时是有表情的，是用感情咧唱的啊。这条讲道，今日的讲道题目是约瑟的性命坚强，请洪牧师。兄仔大家平安。会记咱台湾几当前，伫1906年到1999年的时阵，台湾有一个行业是一个最有名，就是台湾的茶。这台湾的茶真有名，会出口伊真侪国家。所以台湾伫1906年到1999年的时阵，台湾是称作茶叶的王国。所以我会记家户户拢有茶椅啦何牧师因兜有一个爸爸妈妈专门坐茶椅啦养一条安尼。这个茶椅有悬的价，我相信咱的上面的兄弟姊妹拢知影迄茶椅好坐，好坐佫耐用，对不对？会当讲是冬暖夏凉。连囡仔咧坐尼摩车嘛用茶椅做过，所以茶这物件。伊特色啥？真润，咱过年要到啊，那有真侪人会去买牛肉干无？伊迄食牛肉干中间你爱食啥物？有人爱食牛肉，有人爱食牛肉筋，牛肉筋咧安那较润，你嘛炖牛肉筋你来炖较久诶。所以咱若看即台湾诶茶甲牛肉干内底诶筋。伊拢有共同的特色，就是真润啦，真润，无容易断。总是因咱的信用中间，咱人写诗写日，咱会拄着啥物困难？无论你拄着的挑战困难是啥物，咱爱用信用的勇气甲开力来起手我靠主。咱生命拢有一个韧性，真韧，毋通互凊彩的苦难挑战来拍败。所以咱毋通轻言放弃咱的目标。今日咱通过创世纪中间约瑟的生命，咱知影伊受到伊的阿兄侪侪苦楚，侪侪迫害，就是约瑟。伊是一个蒙上帝带领祝福的。
连伊互含海里菩提法的时阵，圣经讲，上帝甲伊伫地，伊所做的一切行通。这菩提法，经这约瑟领导做管家，看到伊的特色，就是上帝甲伊伫地，伊做的凡事行通，就重用伊。今日咱看到约瑟的人生的路站，毋是一帆顺遂，有时坎坎坷坷。伊创世纪37章第11节到12节，圣经安尼讲，伊的兄拢怨妒伊，伊的爸用这话记伫心内。约瑟的兄去示剑饲老爸羊，咱看到约瑟的兄看见伊的老爸雅各为着伊这小弟做彩色的衫。总是甲约瑟有尔呢，因阿兄拢无啊。加上吼，有一天约瑟甲伊老爸讲：“阿爸、阿兄，我做一个梦啦。我啥物梦？你讲看卖。哦，我梦着吼，阿兄绑个迄个稻禾吼，伫我吼拢倒个啦，只有我吼徛咧啦。”哦，阿兄听了无啥爽快哦，为什么绑个拢倒个你？北个拢徛起来，意思就是讲我你跪拜。因若听了，已经心内无啥会欢喜啊。已经原接到讲因老爸对足好啊，家做彩色的衫，因拢无，因怨妒伫心内。约瑟佫讲这个话，吼，心内佫较硬。这约瑟嘛真故意，伊继续甲因阿兄讲了，伊佫甲伊阿爸讲：阿爸，我梦见一个异梦。讲有日头、月亮甲12个星往伊下拜，哇！这讲了，因阿兄甲因老爸吼，哇！特别因阿兄相当无谅解。咱知影，要是阿兄接到伊，无得到亲像老爸安尼疼他，加上头仔我所分享的约瑟。伊讲遮个话，讲着讲伊做了迷茫的代志，这阿兄更加对伊的讨厌甲嫉妒。你会想讲，为什么雅各独独疼惜约瑟甲伊的小弟？其实这有原因的。伊老爸雅各为着要带约瑟的老母。前后伫拉班的厝做工服侍，免费的，前后做14年久。而这14年久中间，为着要带着约瑟的老母拉结，总是拉结生囝了无细哩，因难产来过身去。所以这雅各呢，将对太太的疼这份疼。刷起伫拉结所生的囝，特别是约瑟，所以约瑟伊对老爸遐得到迄疼较济，毋是无道理的，是对伊老母的中间，伊老爸甲老母中间的婚姻看会出来，因老母疼即个拉结较赢迄大某，所以就安说咱看到。当约瑟伊讲了两个异梦了，讲恁往我下拜，哇！这约瑟甲阿兄关系哦，会使讲提油救火啊，摕油救火啊，你会安说？你要救火烧的火，你去摕油去燃，会是火是会花会烧，会烧嘛，而且烧啊旺哦。关系兄弟的关系就安那愈来愈歹。另外，这个咱看到，雅各烦恼约瑟讲：约瑟啊，你去试验迄所在吼，来看恁阿兄会晓饲羊啊，饲了怎样啊吼？咱想讲，雅各你就明知影，你这约瑟互因阿兄怨到甲，卡，
你去叫你约瑟去找因阿兄。将来，雅各会叫约瑟去示剑的所在，看因阿兄饲羊怎样，其实有原因的啦。什么原因？你若去看创世纪34章的记载，哈伯的后生示剑，甲伊雅各的祖囝迪拿，有一天示剑就甲伊老爸讲：爸啊，我看见一个查囡仔吼，叫迪拿吼。足水的啦！爸，你会当互我会当带即个弟拿，带伊做某袂啊？总是即个事件吼，查甫人较好钱啦。未结婚的时阵吼，就共强伊啊，就甲弟拿吼强奸强奸伊伊强暴去。即个弟拿的阿兄吼，真受气。要为着小妹报复，偷一个苦气，尾啊，因阿兄就设计一个局，安怎讲呢？就甲因讲，示剑啊，按照阮的风俗吼，阮兜的小妹吼，袂当嫁互无行家底的人啦。你若要娶阮小妹，会使啦。咱所有男丁吼，拢爱大声先行家底，符合阮的规矩了。要娶开就娶啊！这事件哦，安尼哦，哈要死，当然顺你意思啦，就行家底。咱知影行家底就是男性的生殖器的割包皮，所以当迄割包皮了，迄个空喙当咧流血，当咧疼的时，即个弟拿的阿兄呢，就趁机会，趁这人搁咧疼、搁咧艰苦的时。肉体上过艰苦的事，安那，就趁机会将遮个人来一尽来除灭。所以雅各伊10个后生去到示剑迄所在放羊饲羊的时阵，这雅各心内会烦恼，烦恼啥？烦恼遐个人会趁机会来报复因囝。所以，咱看到即个前因后果中间，雅各烦恼，伊就叫约瑟讲：约瑟啊，你去看恁阿兄伫遐有平安无？就是另外这咱知，因阿兄已经对约瑟有产生10分的嫉妒甲无友善啊。所以约瑟受老爸吩咐去到示剑的所在去看因阿兄，这敢是？送羊入虎口吗？是啊。雅各可能知影讲，阮囝即个约瑟上高报告，大细汉代志拢会走来甲我报告，所以派即个约瑟去看因阿兄，倒来甲报告，应该是妥当的。但是雅各伊迄毋知影，因这10个阿兄呢，怨恨伊个共爸无共母的小弟约瑟，怨恨到什物程度？这阿兄可能徛伫雅各面前，毋敢显露出对小弟的受气，无表现出来。总是气伊心内。咱看到，当约瑟互伊阿兄设陷局的时阵，甲迄彩色的衫染花。然后摕倒去厝，甲伊老爸讲：爸，你所疼的囝约瑟已经互你迄个动物吞食着腹啊！剩的就即领伊的衫，流血的衫。所以你看着，因咧阿兄伫因老爸面前安怎甲欺骗，即阿兄即老爸拢袂怀疑啊！代表啥物？代表雅各伊毋知影毋知因阿兄对伊怨恨较深，所以另外咱看到，即个约瑟听去老爸吩咐，乖乖去到希伯伦的山谷的示剑迄所在去找因阿兄，无拍算。圣经甲咱讲，约瑟行了50里的所在，来到示剑的所在，他迷路啊！
哇，毋知要安行。迄当时的约瑟呢，会使讲非常无助。为什物？老爸吩咐伊去探访伊阿兄，无拍算来到事件的所在，带袂落。啊，伊嘛毋知影讲因阿兄吼对伊的怨恨遮尔深啊，所以伊等于吼业力中啊，咱讲迄三明治啊，吼前后拢有老爸疼，阿兄恨，伊怎业力中？所以另外这咱知影，当约瑟伊毋知影路的时，拄着好心的人甲伊讲，你阿兄已经离开事件，已经煞去逃单的所在。所以约瑟就安尼哦，啊无我来逃单来看我的阿兄。即个约瑟，伊抱着一个单纯的心，真紧的脚步，真期待去找着阿兄。总是圣经内底，伊阿兄看着约瑟是安怎？伊圣经中间咧讲，因远看见伊，伊还袂到伫遐，因就三角计谋要害伊。所以咱看到，因这阿兄趁着约瑟还袂来到因的面前时，强谋啊，要安怎杀害迄个约瑟？强谋意思是事先想好，共同要陷害伊的诡计。所以这个诡计，毋是临时想起来，嘛毋是一时的冲动，乃是有先预办好，就是要杀约瑟。所以这个杀约瑟这个代志呢，这个事件毋是误杀，是有计划杀。但是你可能知影，为什么约瑟看到阿兄带着期待心？因为伊无认为因阿兄对伊有啥物歹心。就是咱看到，颠倒边看，因阿兄，而且阿兄为什么杀伊？我讲过啊，老爸对伊的疼惜，引起阿兄的不满。亲像我头讲到，因老爸雅各为着要带约瑟的老母付上14档做工的代价，较带着因这个妈妈，所以雅各对约瑟的妈妈拉克是非常的疼惜，非常的保护，就是无拍算，伫拉克生产的时阵，又安尼来难产过生日，所以雅各呢，特别疼惜拉克生囝，总是这个疼惜，毋是带来祝福，是带来咒诅。为什么讲咒诅？阿兄嫉妒伊，因为嫉妒引起心内不满，引起心内要杀伊的这个杀机。所以圣经来讲，咱看到，因阿兄看到约瑟，就要开始有心中有犯罪，就要想要对付这个做人的庄家。圣经以创世纪37章20节讲，打甲伊杀死，迄伫一个担子，才来讲有歹受食伊。所以咱对圣经内底看，因阿兄对约瑟是一个抱着一个怨恨的心。圣经嘛甲咱讲，以约翰一书第3章，咧甲咱讲，咱来做来读一遍来，凡怨恨伊兄弟兄的，就是杀人的。咱看到是讲，凡怨恨阿兄兄弟的，就是杀人的。所以，当咱对一个人有怨恨的意思，就是杀人。虽然咱无亲手用行动去杀死一个人，就是咱用咱的意志，中间等于杀死伊。所以，咱看到约瑟甲伊的阿兄呢，毋但对约瑟有怨恨的意思，搁强谋用行动要杀死约瑟，然后把伊的身尸等入去坑内底。通过这个计划，甲伊的老爸交代：老爸啊，你囝已经互迄个野兽食去啊，我找袂到啦。伊怎啊甲责任要杀死约瑟的责任呢？叫杀甲袂讲话野兽，杀甲找袂到的理由。甲因老爸讲：爸，你
已经爱放弃你的期待啊！你即个后生约瑟哦，伊吼野兽食到吼找无啊啦，甲迄杀人即阵杀气拢拢找无啊啦，啊，互野兽食伊啊啦！哦，迄杀的人毋是阮啦，杀的人是野兽。因为什么要杀约瑟？只有目的，要用取笑的方式来取笑约瑟。啊，我杀死吼，看即个做梦的人会怎样嘛？当然，若约瑟互阿兄杀死，自然过去约瑟甲阿兄讲吼，阿兄，哦，我北个trough仔吼，徛咧恁北个trough仔拢往我下摆吼，啊，即个梦呢，就袂实现。迄梦因为对着伊的性命失去，梦嘛无去，所以咱看到，当约瑟面对阿兄的计划要杀伊的时阵，就是伊的阿兄约瑟阿兄刘辩就出面来拯救约瑟。刘辩可能想，我做大兄的，我应该有责任来保护我小弟的性命安全。阻止其他9个兄弟对约瑟的杀害，就是无偌久，因即个刘辩就说服其他的人莫杀约瑟的命。就是无偌久时，看到伊是伊斯玛利，伊是一个生理，伊斯玛利人，伊是一个生理人，伊就对遐经过，即个阿兄就讲来。我甲阮即个人吼卖互你，伊当时伊是马利人，因带着香料、香料、木料，要去埃及做买卖。所以当因这阿兄看见这伊是马利人对因边仔经过，因想讲好啊，无莫杀小弟，无甲伊卖掉，总是要换啥呢？伊就甲伊是马利人参详，无啦，安尼你知？香料啦、乳香啦、木料啦，拢互阮啦。阮互阮小弟，互你做奴隶啦，安尼好无？然后真你看到，这伊斯巴利人用香料、乳香、木药来对换约瑟。你有感觉到这3项物件伫圣经中间？什么所在有出现？朴树去见耶稣的时阵，嘛炸啥？黄金、乳香、木料。所以，咱看到迄当时耶稣出世的时阵，朴树带着黄金、乳香、木料。伊是马利人带啥物？带香料、乳香、木料。所以，3项中间其中2项是重复的。那代表啥物？代表迄当时的乳香甲木料是对当时来讲是非常贵重的一物件。所以当即个伊斯玛利人的生理人出现的时阵，雅各的第4个后生犹大就忽然想，对啦，咱会当无杀约瑟，但咱阁会当趁到钱。啥物方法？就是甲约瑟卖互伊斯玛利人，然后呢，伊才会真贵重的乳香甲木料互阮就会当摕遮个，卖搁较好的价值。就安尼，约瑟就互因阿兄出卖，互带去到埃及的所在。所以，然后这对遮呢，感觉约瑟的命运有坎坷无？有呢，出世就无老母啊呢。无老母就准女线呢，受到阿兄的排挤甲嫉妒呢，相芳，要甲害死呢。最后无害死，甲伊出卖啊，卖去埃及啦。所以，兄姊妹，咱看到约瑟的，咱看到目前的人生，真正真坎坷。若假使你是迄约瑟，老爸疼，阿兄无惜。阿兄无识着准女线，搁要计划要甲伊杀死，搁要出卖伊。咱看到，
当约瑟互卖去埃及做奴隶的时阵，伊伫埃及地迄所在，伫波提乏的厝底做总管。总是头我讲过，波提乏看到即个约瑟的做代志认真，凡事顺利，上帝甲伊伫底，就是诚欣赏即个约瑟做代志的效率甲精神，甲先做管家，无拍算。波提乏无伫厝的时阵，因某要甲引诱，要发生性的关系，总是约瑟伊拒绝拒绝即个波提乏某的引诱。不然波提乏的某咧，见小灯受气讲假见证，互约瑟来关入监牢。另外这咱看到头前咱讲到约瑟伊的人生已经真无顺遂未出世的时候，老母就过身阿兄怨妒要害伊怎佫互卖去埃及？卖去埃及就准入煞，过一个平凡日子嘛袂歹，无拍算，互波提乏的某做假见证来陷害伊，互伊去关伫监牢内底。你看，一层过一层，无上顺利的。这来看，真侪人的人生，敢毋是安尼？一层过一层，敢若代志拢无顺遂。另外，兄弟，你是有感受到人的命运有时无咱想象的顺利？有影？俗语讲，不如意的事十之八九。以咱的家庭，以咱的工作，以咱的健康，以咱的人际关系，咱有可能一波三折，就是面对人生的坎坷的这个情形，咱对上帝信靠，有对三种的信靠。第一种，爱无条件的信靠，信靠上帝，无在意你的环境好歹，乃在意你对伊的信息明白。伫希伯来书第10章第1节，也讲信就是所毋望的实在，甲未看见的事的标准。所以信靠上帝，互咱踏着避万的桥。虽然咱对目前未来咱未看到完全，但咱相信相信上帝掌管一切。第二，信靠主，互咱得到安息。诗篇42篇。安尼讲，恁着定定，恁着定定，着知我是上帝。你着知我是上帝。华语圣经讲，你们要安息，知道我是上帝。面对人生的风风雨雨的挑战时，为人面对这挑战会惊吓无平安。是这困难，互你毋知后一步要哪行的时，互咱心灵安尼坐立难安，互咱忧愁摇动。上帝你到底有咧听我祈祷无？哪互我拄着这个代志？了解，有时咱拄着这问题的时阵，咱就讲上帝，为什么我会拄着这？为什么是我？为什么毋是别人？这几天我去探访一个兄弟，迄兄弟得着感情。迄个兄弟甲我讲，牧师，我信仰较敬虔，认真做礼拜，嘛有咧奉献，较互我拄着这。兄弟，人生的苦难，咱无法度有啥物答案甲伊讲，就是圣经甲咱讲，咱着掂掂，着知我是上帝。面对人生的挑战时，咱毋通以这事来摇动你对上帝信心。咱时常逐工通过你吟诗、敬拜、读圣经，互咱心内得到安慰、甲平静安稳。咱愿意放下咱的快乐事，咱愿意倒来到主的面前，伫主的内面得到歇困。
咱的心灵就会平静安稳。阿们。我定讲哦，人生像一杯水，迄水内底有涂沙粉啊。迄杯水的，你若不断甲切，迄个水的热度愈来愈热，对不对？啊，要互迄内底的杂质会当沉淀。就是水放的，莫家动。迄个内底涂沙粉啊，就沉落，沉喺地骹，迄水就愈来愈深。例如我所听的兄弟姊妹，咱面对人生安尼无用事业、无用家庭、无用啥，咱拢做袂真对，咱拢需要为三顿拍拼，无毋对。就是咱是毋是有留一寡时间互上帝？上帝有要甲你讲话啊？你敢有听着上帝要甲你讲话的声？啊，是你讲上帝我无用啊？哦，我无用事业，无用要做工课，我无用啥？我哪有时间？好啊，坐落来读圣经，有影这是你的理由。总是，咱啊，逐工安静落来，开半点钟、1点钟，好啊，安静去读圣经，听诗歌。上帝会互你原本真扰乱的心情，因为圣经，因为吟诗，因为读圣经，因为祈祷，互你心情平静安稳。阿们。最近我发现，我有一个灵修的方式，什么方式？就是我会戴耳机啊，戴耳机听诗歌、唱歌。啊，你知影牧师唱歌有一个特色，什么特色？唱歌袂准，所以我拢毋敢伫牧师面前唱歌，伊会晓唱，我囝嘛会晓唱，所以我惊人唱，我拢侧旁观的。听耳机唱歌无人口唱，啊无就家己开车要转去家己的时阵，一样开车吼耳机斗的，若开车呢听诗歌，啊若唱歌吼无人口唱，全台规台车都共我一个。哦，我感觉当一个人安静吟诗啊，读圣经，哇，对上帝的话中间得到安稳自在甲安慰。所以了解，咱来互咱的心情来安息，安息伫主的内面。第三，信靠主的生命的模样。咱看主耶稣往红领进前，伊伫克西马尼祈祷讲：爸啊，若你愿意，就将这杯刷去。但是毋是照我的意思成就，那只要照你的意思成就。所以另外这咱看到，耶稣的信心是全然的倚靠。所以信仰毋但是生活的一支条，更加是咱困境的时阵得到快乐的来源。所以基督徒的韧性坚强，是对上帝遐得到快乐。阿们。你家己隔壁讲，咱信仰坚强是对上帝遐来，预备来，咱信仰坚强是对上帝遐来。有影，基督徒的韧性，基督徒的坚固，毋是去倒撇挑战，乃是苦难中间学习倚靠上帝。所以，雅各书咧甲咱讲真好，因雅各书第1章第20到第40，咱做来读预备来。欢迎阿弟啊！你含了一济试炼，就拢掠做欢喜，因为知你信的经验会生出吞忍，独吞忍就互恁到成功，互恁完全招庇，无所欠缺。所以，另外这对雅各书的作者甲咱讲，咱著含了济样的试炼时，咱来掠这做欢喜。因为知恁的信的经验会生出吞忍会直到互咱成功。所以雅各书的作者咧甲咱讲，咱伫百般的试炼中间会大欢喜。然后咱注目伫上帝遐
全然的瓦靠。因为困境毋是信仰的重点，乃是信心的成长机会。阿门。信心成长机会，所以困境毋是信仰的重点啊！对着困难，好啦，我信主啊，这主啊无甲我保庇。困难毋是咱信仰的重点，乃是咱信心的成长机会。所以拄着困难，咱我靠主来会开力，互咱赢过迄个困难，咱的信心就佫加一层的进步。所以咱先早知影，迄个困难毋是上帝无听你，毋是上帝该刁难你，伊是要互你信心更加成熟、更加成长。阿门。所以，咱对圣经有关上帝路的信仰，看你生命的坚固的见证。咱若讲到约瑟的生命，伊互出卖，伊互陷害关入监内底，就是伊有缘对上帝倚靠甲信靠。保罗嘛呢？保罗伊对基督的生命，互拄着国外耶稣了，伊生命反转改变，成做上帝路国。伊180度的改变，所以保罗伊嘛拄着苦难的时，伊安尼讲，伊讲，因是基督的妻吗？我更加是，我得着我较济，关落家也较济，受怕到袂得，济摆危险死，我互犹太人拍5摆。每一摆40个减一个，3摆受关拍，一摆受到石头钉，3摆拄到船破，一暝一日伫深海。我佫拄到江河的危险、插马的危险、本族的危险、外邦的危险、城内的危险、旷野的危险、海面的危险、假兄弟的危险。受落落，受艰苦，大大无困，腰佮喙干，大大无食，寒佮痛目涕。所以了解，咱对着保罗先生，伊讲，伊为着福音的时阵，伊受到拖磨较济，关监较济，受拍较济。伊讲伊济届险死，伊互拍5届，每一届拍40个减一个。了解，咱知影，保罗伫这患难中，伊有缘持守的信仰。莫怪保罗伊安尼信仰的经历了，伊就写批互腓立比教会讲啦。伊讲，踮伫手术我的几力个，我事事拢会。我搁念一届，踮伫我手术几力个，我事事拢会。咱面对挑战困难时，咱来顺着对主的仰望，时刻通过信仰规律操练咱对主的信靠，通过读圣经，通过兄弟姊妹团结信仰，坚固咱的心。阿门。所以咱知影，信仰的好歹，毋是咱真济只讲好歹，伫咱的时看到，伫你拄着困难、挑战、恶担当的时。你搁有愿意来我靠主，献出这人的信仰的期待。阿门。顺遂的时代嘛，哈利路亚，感谢主，阿罗主。重点来啊！伫人的无顺遂，当个拄着苦楚、拄着艰难、拄着试探时，咱要安怎？我靠主赢过这一切挑战，这就是考验一个人的信仰。所以咱知影，这属灵的操练。是要帮助咱持续我靠主，互咱增强对主的开力，互咱面对挑战时，咱有坚强意志，互咱会当超越现时代的限制。所以了解，当你有开力的时，就是坚固的时，咱的生命充满目标意义，毋是啊。所以了解。这个挑战欠在会抵到你死亡，就是连死都无法度阻挡你对上帝倚靠，这就是信仰。所以，以彼得前书第1章第4节来讲，也得到
煞接袂败坏、袂拉散、袂衰退的业，为着恁保守伫天里的。所以咱知影，伊必得真书咧讲讲，咱得到袂败坏、袂拉散的、袂衰退的业，就是为着咱保守伫天里的，就是上帝保守。所以毋茫欠采即个条件，互你会面对死亡，咱有缘对主安那坚固的信心。阿门。人生中间咱真歹去讲咱的人生会一帆风顺，就是当主伫咱的面前，咱来讲主啊，我拄着试探，我拄着艰苦，求你互我开力，我靠你有信心，有坚固的心。所以咱知影，面对欠采即个条件，面对死亡，你有缘对永生的愿望有信心。所以我最近咧看一寡兄弟姊妹，特别有着感情的兄弟姊妹，拢甲鼓励讲：你也对主有信心，上帝救赎，因为你的信要互你得到。阿门。你可能知影，几个月前，我伫台北牧会一个兄弟，伊的囡仔忽然间猛爆性肝炎。即个兄弟就甲我讲：啊，牧师啊，你紧来台北一逝。安怎？阮的囝儿哦，医生讲拖无久啊，你紧来为阮囝祈祷，来看伊最后一面。我伫伊安排顶讲，我就去台北甲看，我祈祷，你人袂白，伫上帝凡事都会。阿门。即个兄弟伫正人祈祷中间，感谢主。医生原本宣判伊剩一礼拜的生命，结果咱有上教会知影的兄弟姊妹早倒伫祈祷会拢替祈祷，这兄弟伊的囡仔，结局是拖1个月，甲蒙主稳掉。伊这期间未过身之前，阮甲何牧师不断传迄个 YouTube 的诗歌见证互伊看，甲鼓励。我讲，上帝，你也对上帝有信心，上帝绝对无放弃你。虽然伊国尾啊过身哩，总是我相信，伊伫人生最后的路站中间，伊病床顶认真咧吟诗，认真祈祷。伊嘛讲，伊伫主面前也认真忏悔伊过去的行为。虽讲最后真不幸过身。总是我确实，伊的灵魂要因为伊的信得到救，阿门。所以了解，基督徒的信仰的经过，伊的规律无在于任何人得到，嘛无在于环境互你的，在于你对上帝的信仰的挖靠甲仰慕。我说这来介绍一个姊妹，这姊妹毋知大家有识无？这是留美的艺术家黄美妍博士，伊细汉出世就脑性麻痹，行动足方便，连讲话嘛足直力。我捌看伊采访，伊要讲一句话吼，你要做认真听甲听。黄美妍博士，伊老爸是啥物人？伊老爸是一个牧师啊。伊老爸讲吼，我看到我的祖囝。安尼脑性麻痹，我对伊抱歉甲愧疚，就是感谢主，因着基督信仰的扶持的人，凭着信心，伊的爸爸是牧师，妈妈牧师娘，不断来教育伊的祖囝，对小学、中学、大学，直到去到美国摕到艺术博士，倒来台湾服务了，得到台湾10大杰出青年的奖项。牧师伊讲，因一家经过30几冬的身心的痛苦了，伊见证讲，阮全家会当有屹立不拔，会当有信仰坚固，乃是因为基督信仰的扶持，以及全然顺服上帝旨意。
才能活出生命的坚强。伊老爸讲，若我当时自暴自弃，无法度忍辱负重的话，安尼就无法度实践上帝美好的旨意，更加免讲到见证上帝。所以，另外这约瑟会使用的假使，甲咱一个真好的学习，就是全然的倚靠，全然的倚靠，咱必然活出上帝互咱活出的生命的坚强，用安尼来荣光上帝名。所以，我所听的兄弟姊妹，上帝无应允咱讲洗礼了、信主了，一帆风顺。上帝嘛无应允咱洗礼了，你天色常蓝，花常香。但是上帝应允，伊要修饰咱开力，伊要修饰咱能力，互咱通过对伊的信靠、对伊的能力的领受，互咱有坚强意志，互咱亲像咱一开始讲的，迄甜牛筋真润，无凊彩的长。这就是信仰。有人信主拄着困难我信啦，我若拄着这互我生死吧，了解，毋通安尼。咱看到约瑟，伊的坚固；咱看到黄美莲博士，伊的信仰坚固，带出啥物？真水的生命见证。所以，一个信仰的价值观显出伊的价值。那咱想黄美莲博士，若伫台湾的一般民间宗教，伊安怎？那假使伊生伫毋是牧师的家庭，伫拜拜家庭，伊安怎？伊一定互厝的人关伫厝内，甚至较恶质的讲，利用伊的赞奖来趁钱。这种事咱看，黄牧师我靠上帝开力，来全然的信心的扶持，顺服上帝旨意。咱看出黄美莲博士会当一路伫信仰的栽培下面，去到美国摕到艺术的博士、美术的博士，这是代表什么？信仰带来人伫这世间的价值甲祝福。阿门。所以信仰价值观将要决定一个人一生的命运。同款的，咱的信仰对主的倚靠程度也仰望，嘛要显出咱对主的信靠，互咱生命会活出的韧性、坚强性。人讲哇，恁基督徒的信仰甲人无共款，拄着遮个恶担当，你做甲这坚强无拍倒，这是真水见证。今年去年今年维灵姊妹的翁婿意外过身去，维灵姊妹住伫图书馆住7个月，尾伊结束伊7个月住阮兜的这时间，伊重新搁转去上班。你毋知影伊同事甲伊讲说：“维灵，你人生拄着恁翁意外死失，我掠做你会离开教会，我掠做你会离开基督信仰的。”维灵讲：“无啦，上帝一直顾守我，互我坚强继续行落去。上帝开力真做我的帮衬。”你毋知伊即句话了，影响着伊真数别个同事，伊一个同事嘛看见伊的对头到尾发生到尾伊的坚强。即个同事用安尼来信主来洗礼，伊咱教会。所以我是要讲，咱来活出信仰的坚固，甲信仰的倚靠，迄韧性。若讲哇，你的上帝，互你袂因为迄个意外来夺闪离开，你又搁携手，哇！你这上帝应该无简单，互你遮济开力，这就是见证，敢毋是？求主帮助咱三个当心来祈祷。是阮天父上帝恩典的主，阮伫阮的人生的路站，阮毋知影阮啥时会拄着恶担当，阮毋知影啥时会拄着阮的困难甲苦难，
主恳求你，互阮学习亲像约瑟一般样，对主全然倚靠。虽然伊捌曾经互阿兄出卖，要互阿兄，捌互阿兄陷罪陷害，嘛捌互侮辱关家人。若是阮看到上帝你甲伊伫地，伊对上帝信靠坚固，活出无共款的生命。主，阮看见为灵姊妹嘛是共款，有遮尔水的见证，来行出上帝你互伊祝福。恳求上帝你也帮助阮，互伊阮以信仰的道路中间，阮会当时刻吟诗，时刻读圣经，时常祈祷，甲主你有亲密的好的关系。通过上帝你的话，互阮灵性得到开力，得到帮助。当有一天阮若拄着恶担当的时，阮更加会当用这个信仰的开力来度过阮的困难，用阮的性命来见证阮信仰的坚固，用阮的性命来见证主你是真个我的主，成做阮的祝福的主。愿主你是阮听祈祷，奉耶稣的名求，阿门。回应诗第222首，请起立吟全首。咱即时为着咱的信仰，求主帮助咱，互咱有坚强的意志，全然的倚靠。通过你读圣经，通过你吟诗，通过你的祈祷中间，起做你对上帝的这段来敬拜主。咱也恳求主帮助保守咱当牧师牧师娘，甲对选对要对马来西亚，今日要转来到台湾，求主保守最后一站的路站让平顺。咱也常时为着咱的软正兄弟姊妹祈祷，特别伫为着这个感情治疗的孙明亮长老，以及咱的国风执事的母亲古富妹姐妹以及志福弟兄，也是丽华姐妹，咱为着因这治疗感情这病情来祈祷，求上帝帮助，互每一届治疗的药剂拢成做伊身体恢复的帮助。咱举起咱双手。咱为着这来大声喊，三声主来祈祷。哦，主啊，主啊，主啊！主啊，以主名来祈祷，恳求你帮助阮，
互阮今日通过约瑟的信用的教示，互阮知虽然伊的一生一波三折总是伊对上帝倚靠，从然无讨厌，无忍心倒退。主啊，你的帮助，互阮的信仰会当时常通过读圣经，通过祈祷，通过阮的灵修，互阮甲主的关系愈接近。主你也帮助阮，互阮的信仰咱安尼坚固，全然的倚靠，成做阮的规律。主你也带领阮陈牧师、牧师娘带底船队去马来西亚底船，阮上帝你固守，伊今日要倒来台湾的路站，伊最后一个路站中间，主你保守因会平安的到厝。主，阮恳求你施恩带领，既然人民看顾阮的兄弟，阮的顺民人长老，以及阮的教会的舅父妹姊妹，也是姊夫弟兄，也是弟兄姐。主啊，你施恩保守伊，互伊每一届的治疗的药剂，成做主你对伊的帮助，互癌细胞伫伊身顶来愈来愈减少，甚至来消失，互因恢复健康。主恳求你施恩带领，祝福你的教会大细项事工，望主你祝福带领，恳求你听祈祷。是阮天父上帝，阮将阮的牧者阮的陈牧师、牧师娘，因的底选的，倒来台湾路站交托你。阮也将有身体欠安的兄弟交托你，愿主你家己规律，信心的倚靠，通过每一个药剂，真正的帮助。主你也帮助阮，互阮对约瑟的教示，互阮知影对主的信仰的领受，互阮坚固阮的心，互咱有规律来面对未来的挑战，更加赢过一切。愿主你施恩听祈祷，奉耶稣名求，阿门。请坐，直接来举行奉献，请书献同工。至诚的天父，感谢你的恩典，赏赐阮的钱财，阮也将你赏赐阮的献上担保，成做教会圣工的路用。愿你感纳，也求你祝福大家，求你祝福大大祝福阮，互阮会当富裕。阮安尼祈祷，靠主的耶稣，靠主耶稣的圣名来求，阿门。祝福齐恳。
咱同心咱也是对上帝遐做。我将你交伫上帝恩典、慈悲、甲保护手手，完全的上帝、爸、囝、圣神恩典带领你们，对一时到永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绿岛散会。